专注，不是简单的坚持，你需要追求、突破，甚至和自己较劲。你越优秀，世界就对你越苛求。唯有以敬畏之心，才能以纯粹的匠心对品质精益求精。匠人之心，铸就品质。久力，台湾久力实业有限公司是一家专业从事于研发产销气液增压缸、气液增压器、气体增压器及气液冲压设备等气动液压元件的国家高新技术企业，于民国1985年创始于台湾彰化。为了拓展国内市场，于2006年初在制造业名城广东东莞设厂。工厂坐落于山清水秀的水莲山森林公园旁，占地面积20000余平方米。经10余年之发展，久力现今技术研发力量雄厚，生产设备先进，拥有一大批的全自动加工中心、数控车床等设备，从而使所提供的产品精密度得以保证，并自我研发气液增压设备专用检测台，具有一套完整的技术管理、质量监测和生产工艺控制流程。主要产品包括久力牌气液增压缸、气体增压器、气液增压器及增压周边设备及元件等。其中部分气液增压产品已申请国家专利保护。久力秉持久持诚信、力行共赢，适应时代发展，公司引进一套高效 ERP 管理系统，及时掌握分公司、办事处、分销商、代理商的业务信息、物流信息、财务信息、经营状况，能迅速掌握市场信息，并对市场需求的变化做出反应。对所有供应商的原材料均采取全检方案，对重要部件的原材料均采用欧美进口产品。久力人从客户订单下达到产品出厂，均采取严格管控的受控方案，唯一的机身号码可追溯到原材料采购、制成加工、品质检测的详细数据，从而保证久力产品在同行业中能出类拔萃、脱颖而出，达到行业的标兵位置。久力以服务赢取市场，以客户的满意为工作核心，为了能更好地服务于华东、华北、华南地区的广大客户，公司已在北京、上海、山东、河北、浙江、江苏、湖北、福建等地均设有分公司或办事处。公司拥有一批实际操作经验丰富的技术研发人才和高素质的营销团队，以及一流的售后服务队伍。10年的锐意进取、刻苦钻研，另加您对我们坚持不懈的支持，使我们取得了不断的辉煌与成就。久力人始终坚持以人为本、技术领先、求实创新、稳步发展的经营理念，以服务赢取市场，以客户的满意为工作核心，并把自己的企业文化叠印在坚实的思想与追求之上，在理想与现实之中实现超越，以产品不断推陈出新为发展平台，以发展民族气液增压产业为己任，必将成为气液增压系列产品及自动化压装设备前三强制造商。久力愿与所有国内外企业同仁友好合作，共同开拓美好的明天，为大陆地区的机械自动化进程做出更大的贡献。